是安怎？后壁敢若有人来跟踪。哇，那无倒啦！哇，我痛的啦！啊，真正我痛。你对要创啥？你裤开真正常啊，根本无受伤。我手是断做三节的，而且我是住这间 VIP 病房的啦。谁来甲恁对啊？啊，你是歹啥？歹势，状况伤过着去啊，我无时间。病房哪会无人？李宝娜，英俊男，你哪会伫遮？应该是我问你，你哪会伫遮？你是不是？哦，你是不是在调查什么代志啊？既然你拢摇着，安尼我问你，这间病房是安怎无大人？我哪会知？你唔知你搁走来遮？无你就是怀疑我啥？我是听顶头的交代，代表别来关心 VIP 病房的病人。而且我即马这个公关经理哦，是留校查看，若是做啥物死角差，就是互人办去啊。有人讲李宝娜是无稀罕这个工课啦，啊，毋过这是我头一个头路呢。我若是红 fire， 啊，你就无面子的。是讲来讲这就是要创啥？哎，你马上把我出去啦！宝出去啦！宝娜，等我一下啦。你敢知影隔壁房大的是啥物款的 VIP 病人？我袂顺去遐。啊，毋过我有听讲是一个犯人，而且是因为啥物遗传性的罕见疾病保外就医来遮。伊根本就无病，警方真无简单，才甲伊抓入去笼仔内。伊即马摕到阳性的食病历，有好看放伊出来，搁出来为非三者啊！哪有可能？阮爸有派啥物遗传病学专家替伊鉴定过啊呢？当然也有专家的背书，法官才会相信伊啊。而且因老爸是地方的角头，爱讲到什么遗传家族疾病，计是暴力倾向尔。我是差一点仔就查到证据啊。是讲跟我无关系啊！你甲讲是要创啥？我甲你讲哦，你莫甲我拖落水哦。喂，芳娜，你的工课甲病院息息相关，你袂用闪避的啦。而且我愈查落去，愈感觉这个病院有够黑的。因利用 VIP 病房替企业洗钱，甲歹人斗相共脱罪，甚至搁甲政治人物有利益的交换。你甲我遮尔是要创啥？我也袂当做啥物代志啊！我敢若会当替朋友、替阿公、替厝内底人出气。我无迄个能力会当对抗社会不公不义。无毋对，我就是草包，我就是无遮尔高，我就是做袂到。所以你莫为难我，我要来走。芳娜，一开始我嘛认为我做袂到啊，但是小千出代志以后，我就讲我啊，我若无勇敢地站出来，唔知还阁有偌济人要承受这款的悲剧。芳娜，你真有力量，在我心目中，你是真真正正的正义女神。
孙你若愿意甲我斗相共，就算是出一点点仔力，我相信一定会当挽回真侪遗憾。我等你找到证据再搁讲啦。